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马说动物，一个跟你糊里胡说的动物频道。今天我们要一起来探索一个超级可爱的海洋生物——海獭。你有没有觉得这些海洋居民特别迷人呢？在这片蓝色的世界中，海獭以其玩心十足和聪明机灵的外表，深受众多人的喜爱。今天就跟着我们一起深入了解海獭的世界吧，看看它们的生活习性和特点，让你惊艳不已。首先，海獭的外貌真是太特别了，它们的脸蛋圆又可爱，眼睛黑溜溜的，体长130到150厘米，体重30到50千克，尾长30到40厘米，雄性略大于雌性，前肢短而裸露，后肢长而扁平，指尖有蹼，呈鳍状，适于游泳和潜水。海獭皮下脂肪较薄，但皮毛极为致密，每平方厘米皮肤达12.5万根毛发，亦为动物界之最。不同于陆地上的动物，海獭可是天生的海洋高手呢。它们最喜欢的交通工具就是游泳了，水中自由自在的感觉真是无与伦比。当海獭潜入水中时，它们的蹼状后脚就像是在轻轻划过蓝色的海面，让人看了忍不住惊叹连连。海獭的游泳技巧超一流，不仅可以迅速前进，还能在水中灵活转弯，甚至还会进行翻滚和跳跃等高难度的动作。而且遇到危险的时候，海獭可是能够秒速潜入水中逃离的哦。除了游泳，海獭还是一名绝佳的潜水员，它们可以在水下停留很长时间，探索着海底的奥秘。在潜水时，海獭的呼吸系统会自动关闭，这样可以节省能量，在浮出水面时再次打开呼吸道。这种特殊的生理结构让海獭能够在水下轻松寻找食物，例如鱼类、甲壳类、螃蟹和贻贝等海洋美食。海獭除了繁殖期以外，其余时间都是在水上生活，所以一般会在水上睡觉。一般海藻多的地方就是海獭们最好的选择。之所以要选海藻多的地方，就是因为海上的浪花很多，为了防止自己被海浪带走，海獭们就会用海藻缠住自己的身体。不得不说，海獭的安全防范意识很到位。但是如果海獭的身边没有海藻，应该怎么办？别担心，这个时候海獭们就会在睡觉的时候手牵手，利用同伴的力量防止自己被海浪冲走。如果不知道海獭的这种习性，就会以为海濑睡觉时手牵手是表达情感的方式，但其实这是它们保命的手段。说到饮食，海獭可是真是吃货啊！它们是杂食性动物，主要以海洋生物为食。每天，海獭都会花费大量的时间在寻找食物上，特别是追逐鱼群。当海獭发现一群游弋的鱼群时，它们可是会像箭一样迅速捕捉，利用敏捷的游泳技巧获取美味的猎物。除了鱼类、甲壳类和螃蟹等小型海洋生物也是海獭的心头好。不过，有趣的是，有些海獭会特别爱吃海胆，但总会有些笨手笨脚的家伙弄得嘴巴刺刺的，真是搞笑又可爱。海獭可不仅仅是一个人独行的侠客哦，他们喜欢和家人一起生活，组成小群体。这些可爱的家族群体通常由一对成年海獭和他们的几代后代组成，大家一起生活在同一个地区。在家族群体中，海獭之间会通过声音和身体语言来沟通，像是在讲着一种独特的语言一样。而且家族成员们还会互相帮助，共同照顾幼崽，一起度过幸福的时光。可爱又温馨的海獭家庭真是让人感动不已啊！不过就像其他野生动物一样，海獭也面临着一些保育问题。因此，保护海獭的家园变得十分重要。各国政府和保育组织正积极努力，制定相应的保护计划和政策，保护这些可爱的海洋居民。总的来说，海獭是一种令人着迷的海洋生物，它们的游泳技巧、饮食习性和社会生活都让人叹为观止。作为海洋生态系统中的重要成员，海獭对于维持海洋生态平衡起着不可替代的作用。让我们一起共同关注和保护这些可爱的海洋小链家。如果你喜欢看关于动物探索的题材，请记得按下赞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。
我们下次一起马说动物，狐里胡说。